马斯克这个消息太疯狂了！就在刚刚，马斯克亲自确认，旗下太空探索公司 SpaceX 将在2026年 IPO 上市了。这可不是一般的 IPO，SpaceX 估值直冲1.5万亿美元。1.5万亿美元是什么概念？超越特斯拉，直接空降全球市值前10，不仅创下有史以来最大融资记录和最大 IPO 记录，还让马斯克个人资产飙升到9520亿美元，成为地球上第一个万亿美元富翁。3大纪录载入史册，听起来像是人类科技的超级英雄故事。但是各位先别急着激情上头，为什么一个全球首富曾经抱怨上市公司弊端，现在却突然要急着把他的宝贝推向公开市场？不妨猜想，这是马斯克信仰递给你的暴富机会，还是马斯克也难抗的压力大山？我们先用数据来感受一下这个 IPO 的创世纪级别。消息人士称 ，SpaceX 最早计划在明年中后期筹集300亿美元，目标总估值高达1.5万亿美元。如果他出售5%的股份，融资规模就能达到400亿美元，这直接打破了沙特阿美2019年创下的290亿美元的最高 IPO 记录。1.5万亿美元市值，远超他最近一次私人融资时的8000亿美元。这就像一个公司在短短时间内价值翻了1倍。马斯克曾经表示 ，SpaceX 要等到能够定期飞往火星才会考虑上市。所以，为什么他提前了？马斯克在 X 上亲自回复了上市的猜想，确认了消息。分析认为 ，SpaceX 加速上市的动力来自2个业务的快速进展：一是高速卫星互联网 Starlink 的快速增长。2是可复用运载火箭 Starship 项目的顺利进展。你知道 SpaceX 有多牛吗？它现在是全球太空卫星商业私人公司中的绝对王者。2024年，全世界约1半的新卫星是它发射的，预计2025年这个比例飙升至90%。马斯克最近甚至说要把 AI 数据中心送上天，表明他的业务已经从火箭发射升级成了太空加卫星加通信加数据基础设施的超级整合体。摩根士丹利认为，马斯克下一个宏大叙事是太空数据中心，将数据中心送上太空，能最大程度突破一些物理瓶颈，在冷却、无线能源、低延迟算力链接等方面具有优势。最关键的是 ，SpaceX 占据全球90%入轨质量运力，就是马斯克太空算力布局最强大的杀手锏。SpaceX 走出了一条相对清晰的太空商业化道路，各路玩家纷至沓来。谷歌风投持有 SpaceX 7.4%股份，谷歌日前也正在推进 Project Suncatcher 的太空计算数据中心计划，就连 OpenAI CEO Altman 也要开火箭公司。这种无限的想象力让 SpaceX 成为2026年最受关注的 IPO， 热度甚至可能盖过 OpenAI。但问题来了，这个1.5万亿的估值是靠现在的业务支撑，还是靠马斯克的天马行空？首先，你是不是最想知道 SpaceX 上市对手握特斯拉股票的你有什么影响？直接的想法是，社会各界会将 SpaceX 和特斯拉打包看成马斯克系资产。乐观情境下，短期内大概率将看到正面联动，也就是 SpaceX 火爆使马斯克蓄势升温，特斯拉在创新者生态圈的长期价值提升。SpaceX 的成功有助于马斯克掌控的公司更具成长基因。Starlink 的可靠互联服务也有益于全自动驾驶车队和 Cybercab 扩张，两者协同效应简直拉满。说白了，你好我好大家好。然而，投资马斯克旗下的公司有一个最大的风险，叫做马斯克溢价。你买的不仅仅是火箭和卫星，更是他个人魅力、愿景和工程管理能力。他个人的决定和行为对股价有着巨大的影响力。如果 SpaceX 上市后表现不好，或者马斯克个人精力的安排又被质疑，特斯拉也会受牵连。今年早些时候，特斯拉股东已经因为马斯克的各种不务正业而感到痛苦，所以投资人不得不吸取今年特斯拉股票的惨痛教训。此外，要兑现 SpaceX 在太空、通信等方面的承诺，投资人需要等待的时间长度还很难确定。第二个风险点是上市可能会侵蚀 SpaceX 独立探索的根基，这也是最可能让 SpaceX 水土不服的地方。SpaceX 至今所有的成功都发生在它私有化期间。私人公司做太空探索本身就是一个高风险、不确定性极高的事情。火箭发射失败、成本飙升都是家常便饭。私人财团和马斯克个人对这种快速试错和高风险文化有着更高的容忍度，他们愿意为长期理想买单。但一旦公开上市，情况就变了。投资人是短视的，他们想看到的是漂亮的季度报表和可持续的股东回报。一旦上市，在监管约束和财务治理的审视下，
习惯了自由探索的 SpaceX 能否还能保持它的独立精神吗？这种压力集于一身，公司很可能不得不削减那些长周期、高成本的太空探索项目，去迎合华尔街对业绩增长可见度的要求。第三个风险直指估值本身。目前1.5万亿美元的市值，意味着市场对它未来几十年在通信设施垄断、全球市场份额稳固等方面抱有极高的预期。这就像现在芯片市场的英伟达，尽管它是绝对领导者，但谷歌等竞争对手都在挑战它。SpaceX 面临的竞争和变数一点也不比英伟达小，所以这个天价估值是为马斯克的野心提前透支的。你认为 SpaceX 上市后会像特斯拉一样继续高飞，还是会遇到各方面严重的水土不服？简而言之， SpaceX 的上市代表着人类科技的一个伟大时刻。在激动人心的愿景和严酷的财务现实之间，我们必须找到一个理性的平衡点。参与这个双重万亿美元的世纪 IPO 是一项为马斯克愿景买单的投资，需要将其视为资产配置中的高风险部分。相比于 Starship 飞火星，投资者应更关注 Starlink 带来的稳定现金流和商业化前景，它是支撑目前估值的现实依据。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让你对 SpaceX 的 IPO 有了更深、更理性的认识，请记得点赞支持一下，关注和订阅 Trading Key 美股财经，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下一期硬核的美股投资分析了。我们下期见。